芋头，芋头，别笑的了，真能动。芋头。放哪边屋的？放这边吗？这边是吧？对对对。他胆子太小了，因为心跳很快，得关上窗户。放吗？你先放吧，先放点。别怕，别怕。进去吧。整个楼梯间都是它的毛。这毛太厉害了。嗯。你要是开窗户的话，得把它关起来先。他现在刚过来，不太熟的话，他害怕。你们感觉口音像广西的是吗？不是，是广西的。广东。广东的。哦，好说了，声音有点像。